个花蝶盛放，北京四叠芬芳，在这眼中回荡，坠入甜蜜的时光。你是我的宝藏，笑颜中的梦想，骨子中的哲伤，沉迷于温凉。玫瑰绽放绚烂的娇姿，玫瑰散发微醺的迷醉，玫瑰流露隐晦的暧昧，玫瑰最危险也最高贵，玫瑰最强悍也最柔美，玫瑰拥抱占可下无畏。玫瑰花的盛放，北京四叠芬芳，在这眼中回荡，坠入甜蜜的。完了，从哪儿哭来的？你是我的宝藏，笑颜中的梦想。进来吧。骨子中的哲伤，沉迷于温凉。骨子中的哲伤，沉迷于温凉。这么多菜啊！真够寒赏的。说好的满汉全席呢？还差104的。朕书意。我太惨了，升职受阻，男朋友还要凶我，我这还有什么意思啊？你又想干什么？这是郑书意不开心时限定的石小燕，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看到，我要留念一下。别说只是错了，天气更加凑巧，却慌乱了心跳，就把防备丢掉。还不开心啊？行吧，虽然没能成功升职，但是搞定了石小燕，也算成就一件。